记者人呢就在屏东恒春哦，他呢是这个恒春要往龙水里的这个位置，可以看到呢，在这个旁边是有一座大牌，而且里头的水位呢是已经接近满水位了。今年地表最强台风莫兰蒂，除了带来下不停的雨量外，强劲的风势更是不容小觑。另外，在恒春市区垦丁大街，四处都有铁皮超大招牌散落在地，路旁的小货车也整辆被吹翻，一整排电线杆倒的倒，歪的歪，造成恒春地区停电超过27000多户。有接获民众说要疏散车，然后他们都是在家中，他可能的铁皮垮掉啊，可能在家中可能有。雨都进水了，他们可能想要到镇公所去安置。台风酿灾情况持续扩大，光是一个早上，消防队就接获至少30通请消防人员协助居民脱困撤离的报案电话，但幸好人员都平安。大爱新闻张馨予、王昭忠，屏东报道。